我们笑着，我们抬头望天空，星星爱亮着几个，我们唱着时间的歌，在路的相互拥抱，到底是为了什么？歌曲呢是我爸爸很喜欢的一首歌曲哈、这首歌我是去到每一台都是必点的歌哈、来送上这首《东山再起》送给你们，希望你们会喜欢。
这里呢，亦非要谢谢我们的台主哈，给我这个机会来到这里，也要谢谢我们的幕后英雄，我们的老师啊，也要谢谢我们的灯光英雄老师，谢谢。好，接下来这首歌曲呢，希望哈大家听了哈，对吗？或者是今年、明年跟后年哈，都要年年会后悔，送到这首《今年一定会后悔》送给你们。三分天注定。小心哦，现在泥土要松软一点，注意注意，慢慢来，慢慢来哈。好。